们今天呢，今天我们天品工程，天品工程呢，在这个塘下镇，同时呢接了2套工地同时开工，一个是谢先生，这是谢先生的一个雅居，是这个建筑面积是130左右。然后我们隔壁还有一套2房的，是李小姐的这个，大概在80平方左右。我们呢就是承接这2套工地的施工，也是这个谢生跟李小姐一直关注我们的施工的视频啊，一个对我们的施工一个心态跟施工工程质量的一个认可。所以虽然我们公司在东莞，在石龙镇，但是离塘下比较远，虽然很远，谢先生跟李小姐还是把我们请过来，给他这个新居来施工。现在我们刚刚施工，开工的第二天，现在是打墙的工程呢，根据设计要求，打墙的工程已经完成。我们今天主要讲的，今天我们这个视频主要讲的是一个卫生间的这个防水的工作跟检测的工作。这个楼盘的工程质量，包括墙体的建设质量，包括这个批档啊，通滚率啊，都还是算质量比较好的。包括它卫生间的一个，目前发展商交给客户之后，卫生间的一个最底层的一个防水处理得非常好，这是我们常见的一个沥青的一个防水层啊，沥青防水层相对来说是比较对防水性的是非常好的啊，所以说这套，但是呢，我们呢今天主要讲卫生间防水层，虽然它施工质量很好，但是我们在交付的时候还得仔细的检测。你像这些位置都已经可能是在交付的时候已经刮破了啊，这个地方呢，我们就特别要注意。现在呢，我们马上呢，因为这个卫生间有改动，这个墙要拆掉。本身我们是一进场就要拆墙的，但是因为考虑到卫生间会破坏卫生间的这个防水层，我们呢首先要做一个什么工作？做一个对卫生间这个沥青的原底层的防水做一个保护的工作，就是我们用防水剂掺上水泥，然后在上面涂抹一层，主要是目的是什么？主要的目的是想我们在卫生间打墙的施工中，以后的施工中不要人为的在损坏这个原有底面的防水啊。这个原有底面防水一旦损坏了，就是很难处理的一个事情。以后客人会影响客人的这个入住的生活，而且最常见的、最多的卫生间漏水，客人入住1年之后、半年之后啊、2年之后，卫生间容易漏水，就是因为卫生间的防水层啊跟填充没有处理好，造成这种原因。那我们现在主要讲的是我们在卫生间，客人在卫生间验收之前，或者装修公司装修施工队在施工之前，一定要检查一下卫生间的这个排污口啊，这是排水的啊，一个排污排水，它是双管下直到底层的，也要检查这2个是否通畅，这2个排污跟排水。我们呢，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用一桶水从这里倒下去，它很顺畅的排下去啊，没有堵漏啊，然后它排的比较快，说明这个排污的这个设施呢是这个管呢是通畅的啊，这一点一定要注意。虽然这种堵的之前交房之后堵的几率很小啊，但是还是有这种情况啊，有这种情况。啊，像这种呢，它的一个下水的一个速度啊是比较快的，就说明这个排污管跟排水管是比较通畅的。如果说它的下水比较慢、比较缓慢，我们在倒水的时候都看到这个水下来很慢，那么呢就说明这根管肯定是不通畅。我们就要马上把这个情况呢，叫业主告知给这个地产商啊，看看是要他们来检查这个。处理这个排水不通畅的这个原因要处理好。如果说我们都不管，一旦装修好了之后，这个排污口排不了污，这个排水排不了水，那很麻烦，那卫生间全部的重新打开重新做啊。这个呢一定要注意啊，一定要注意。然后呢，我们在讲的是施工的过程中呢，这个排污管跟排水管一定要让它封闭啊，封闭它。比如说我们担心会在贴砖或者是打墙的时候，会有大的小砖块或者垃圾掉进去，引起堵塞啊，这也是一个经常常见的一个情况。所以说我们要把它封闭好之后，
这样就能够做到万无一失。然后我今天讲的就是这个，还有一个我们在做防水的时候，要仔细检查这些管口，这些管口连接处。像这一套卫生间呢，它这里有一个最底层的一个排水口啊，一个下水口最底层的。然后呢，我们特别留意这个边缘的处理，这个管口边缘的处理，像这个呢，处理的还是不标准的我们在稍后呢会专门我们自己呢再处理一下，也把这个缝隙填实它，用防水材料填实它，然后呢再来进行后续的施工，就比较保险。然后我们这一边呢还没有开始，我们这个卫生间呢，刚才师傅呢已经做了处理。这个现在目前做这个颜色呢，黑色的已经看不到了，沥青的颜色看不到了看不到了。我们现在就是用了水泥跟掺和这个防水剂德国的这个防水剂，来做一层保护做一层保护，以免我们在后续施工中会把这个最底层的这个发展商原来做的这个沥青层的这个防水层呢去撕破它或损伤到它那一旦撕破了，这个防水，这个卫生间的防水就是有问题的就是有隐患这是我们做好之后的一个那个郑师傅，你过去搞到间卫生间来然后我们要讲的是呢，特别是这一个小区的迎宾豪苑唐家迎宾豪苑的所有业主们，千万一定要记住的是，在我们卫生间这个最底层的施工的时候，一定要让施工单位在进场之后保护好这个卫生间的防水层，一个厨房相对还好一点，是卫生间防水层，一定要做这个一个速水泥砂浆的一个保护。特别是像我们现在保护之后，以后这面墙要打掉，现在我们再打这面墙呢，就没有关系了这个保护好结构之后再打这个墙，不能以后在没有保护好之后再打。然后讲它其实这个小区的建筑质量是非常好的，这个基础建设非常好。比如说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个，这是一个房间，这是一个卫生间，然后我们房间跟卫生间这个隔墙，它做了一个15公分18公分一个地梁，这个地梁呢就是一个起了个隔水作用的这一圈卫生间它跟厨房的这个墙都是做了地梁这一点呢是说明这个建筑上的这个工程质量是非常好的，非常不错这个地梁起到一个隔水作用我们这里比如说我们这个空间门以后呢是来封闭的，然后从这边开门，然后我们呢在做这个封闭的时候，一定也是要做一个地梁连接过来，才能够让卫生间的水隔水起到最好的一个效果。这是我们讲的，对吧？这是我们讲这个。这是我们那个泥工郑师傅呢，也是多年有经验的一个泥工师傅，现在在做这个对这个第二个卫生间的一个沥青发展商做了一个沥青这个防水层的最底层呢，做一个保护工作做一个保护。我们在这个防水上面做一个面，但是我们在做这个面的时候，一定要掺和这个防水剂它然后呢它才会起到效果。主要是怕以后这个施工过程中呢，会刮伤这个防水层。那个排污那个最下面那层地漏，对，那个位置一定要封闭好对，就是那个位置，封厚一点，把里面那些填实了。施工中最重要的一个项目，卫生间的一个填充、一个防水工作是最重要的一个项目。我来介绍一下我们这种防水剂吧，跟卫生间这个防水的，一个是施工方法，一个就是材料。不要
这样的。然后呢，我们呢，现在讲一下这个防水剂的一个使用啊。我们现在现场使用的是一个德高的柔性防水剂，德高防水剂还分为刚性，还分为一种刚性的啊，这是一个德高防水的2型，它是一个防水剂跟这个防水的砂浆一起来搅拌的啊，用机器来搅拌之后呢，再来涂刷，然后呢，这个涂刷呢有一个什么？我们在涂刷墙面跟地面的时候，一定要刷2遍，就是说我们要，比如说我们先一定要混刷，第2遍要速刷，然后呢才会充分的让这个墙面的防水啊，跟地面的防水呢，还有一个那个这个很多小的缝隙啊，包括小的这个孔状的，它能够把它那个封闭的牢实结实啊。然后这个德高的防水剂呢，价格是非常昂贵的，目前在市场上呢是最昂贵的一种啊。我建议呢，客人在装修过程中呢，该省的地方省，不该的地方不省，不该省的地方呢，尽量的，特别像卫生间防水啊，这些最重要的项目呢，就防水剂，我们用的材料跟施工方法都到位的话，基本上能够确保的卫生间不会渗透啊，不会渗透。这个是呢，我建议客人呢，在施工这个自己家里装修了啊，之后呢，对某些基础工作、最基础的东西一定要慎重啊，不该省的钱不要省啊，因为这个钱是花在你家里的，我们需要一个安全性，以后保障以后入住之后的一个安全性啊，一旦卫生间漏水漏到下一层是非常麻烦的一件事情啊，然后也会产生这个很大的一个损失啊，非常大的一个损失啊。今天呢，我们就主要是讲解这个关于卫生间我们进场施工第一步就是对卫生间这一块是非常关注的，这也是我们天品工程对这个卫生间的也是相当卫生间的施工是非常关注的。然后呢，我们在这里呢，我也特别感谢广大的网友啊，对我们公司的这些很多个专业视频的一些一个补充啊，然后来给我们提出很好的建议。然后我也感谢很多网友在这个加上我们公司的客户，加上我客户呢，在跟我沟通啊，全国各地的网友跟我沟通很多关于施工上面一些技术性的、专业性的一些相关知识，我们大家把相互各自的很好的经验来跟大家共享。我这里非常感谢包括山西的网友、贵州的网友啊，还有浙江啊和江苏的网友啊，非常感谢你们。然后我的 QQ 号呢是119350030，然后如果说对有广大的这个网友们对这个施工工艺感兴趣的，可以加我们 QQ， 我们可以长期的做这个专业技术上的一个交流啊，让我们以后更好的为以后的客户来服务吧。OK。啊，这是我们用那个速水泥呢油呢跟这个防水剂啊来做的一个对发展商这个最底层的一个沥青的防水层呢做一个保护。现在我们看它这个已经风干之后啊，但我们用脚在手上这踩都非常起这个保护层，对这个楼层对这个防水层的保护呢是非常有效的啊，非常有效的。比如说以后后续我们在这个施工中呢，是开线槽啊，开水管、开槽啊，就不会人为的这个损坏这个原来的防水层。然后呢，这个工作呢一定要做，包括我们这里的卫生间要打墙，要把这堵墙打掉，重新开一个工作。我们打墙呢，肯定会有碎砖掉下来，也不会碎砖也不会就把这个防水层撕破它了以后，它的这个防水就不起防水作用了啊。这一个就是我们要做这个工作呢，主要是对这个防水的有一个特别是这个区域的一个要求。然后呢，我们像这些管口一定要仔细检查它的这个防水是不是做好。然后等这个干了之后呢，我们后续还会做第一次避水试验。然后呢，就是我们去做避水试验，大概做2天或者3天啊，时间越长是越好的。然后我们去楼下看一看这个边缘有没有水渗透下来啊，有没有水渍啊，有没有渗透，看看在隔壁的房间，楼下隔壁的房间有没有水渗下来。如果说没有水渗下来呢，说明呢我们这个第一层的防水的工作还是做好了啊。如果说有水渗下来，比如说这个位置
发现有水渍，说明这个位置有渗漏啊，这个在前期的一定要重新再做防水工作，再做好它啊，一定要做好它。然后我们的壁纸湿面大概我建议做到2次到3次壁纸湿面，这样铺完砖之后呢，我们再做1次壁纸湿面啊，铺完砖之后再做1次。这是今天讲的这个讲解的这个就是第一个就是这个保水层的一个保护。后续呢，我们在做避水试验呢，我们再用视频呢再来讲解，然后我们做，然后来检查这个四周啊，检查我们这个卫生间墙的边缘，这个房间的一些边缘有没有渗水渍啊，有没有水渍，然后检查楼下这个底有没有水渍啊，这是第一次做避水试验的一个检测的一个要求。现在我们人在这里面走动，比如说以后我们师傅们在施工的时候，就相对要会减弱对这个防水层的一个损伤啊。这步工作呢，我建议广大的施工业主还是一定要做啊，因为防水层一旦失火是非常非常严重的一件事情啊。可以。